大家拢较关心新兴式 AI 技术甲相关的应用，也毋过英国皇家工程学院是针对 AI 发展对环境的影响提出一份报告，指出讲未来可能会造成各国水资源甲能源的烧济，嘛呼吁英国政府应该爱要求科技公司，就爱针对能源甲水资源的使用，定期来公开报告。海洋学家伫英国普利茅斯港口采集浮游生物样本进行研究，过去人工分析要用几工的时间，即嘛有 AI 工具，一时中得到大量数据，加速研究的进展。AI is offering us a way to unlock this reserve of information. This could be a real game changer for us. 不过明显的成果也有真悬的成本甲风险。AI 产业虽然促成跨领域的应用甲成效，不过耗费的能源煞真可观。为平常用的手机啊，到研究用的超级电脑，拢爱伫分段的资料中心进行运算。这资料中心消耗大量能源甲水资源，来供应运算器甲冷却使用。英国皇家工程学院的报告指出，AI 技术扩张成过紧，会加重未来各国对水资源甲能源的争端。甚至威胁民生能源的供应。The worst case scenario, if we don't manage the use of natural resources by data centers, is that we will find ourselves making difficult choices when it comes to who has access to power in the UK, whether it's the data centers or normal people. 第八个召开的 AI 峰会顶悬，各国元首甲科技业高层关心的议题是伫安全的环境之下，全力促成人工智慧的发展。伫全球对抗气候变迁的趋势之下，安怎无被互 AI 的开发阻碍，劣化的成效也真重要。皇家工业学院呼吁英国政府应该加强监督科技公司的能源甲水资源的使用，佮鼓励加强永续能源来支持 AI 基础设备的运作。公司新闻梁淑芬评论。